现在我们来看一个美国总统川普在推特上面说有关贸易战的事情。这就是川普总统的推特。那么推特上面有很多川普把他的政见、意见、他的做法就在这上面发文。那么我们也看到他对于中国贸易战的事情呢，也写了不少的推文。现在我们就来欣赏其中一个，并且分析他的句子的内容。好，那各位请看，这就是他发文的内容。现在他第一个字讲的就是 China， 所以谈到的就是跟中国贸易战的一些事情。我们现在加上6个符号英文法来分析，每一个字都把它做分析的清清楚楚。现在各位请看他的第一个 China is targeting our farmers， 这就是1、2、3。中国现在正在对付这个 target， 平常看到的时候大部分都是当名词，叫做目标。那么如果当动词，就是以什么作为目标，引申为去对付的意思。这个是现在进行式，表示这一段期间正在做。中国在这段期间正在对付我们的 farmers， 对付我们的农夫。我们都知道，美国输到中国大陆去的4项主要产品，其中一项就是农产品。那么大陆也回击美国，就是抵制他们的农产品，所以就是对付他们的农夫。这个农夫 farmers 这个之后呢，有一个插入语，各位看到一个逗点，用逗点隔开来了，这中间塞进去一个插入语来补充这些农夫们是什么样的人呢？ Who 指的这些农夫是。那么此句的后面应该是主词动词，所以这才是此句中间的主词动词，叫做 I love， 这是 and 的一个符号，和我尊重的，我爱这些农夫，也尊重这些农夫。那么这些农夫呢，这中间的插入语呢 they know， they 指的是中国大陆的高层，他们的那些人呢，他们知道这些农夫是我所爱的，是我所尊敬的这些农夫。可是他们现在呢，正要对付我们的农夫。 as a way 作为一个方法，一个什么样的方法呢？ of getting me 去让我，介词带名词成为一个片语，去让我呢 to continue allowing them 去持续的去让他们。这个 continue 是持续， allow 就是允许让的意思，去让他们呢 to take advantage 就是占便宜。占谁的便宜呢？占我们 of the US， 占我们美国人的便宜。 They are 他们是， they 就是刚才说的这些中国大陆的高层，这些政府的人呢，他们是是怎么样呢？这是个动名词，叫做 being vicious。 这个 vicious 这个字用的非常的重，这个字是什么意思呢？我们看一下电脑字典的翻译。这个字各位看到叫做恶毒的，这个字我们同时注意它的声音，它的声音怎么念出来呢？ vicious vicious vicious， 所以这个出来叫做 vicious， vicious 非常恶毒的。所以他们是怎么样呢？动名词是这个状态，他们是一个恶毒的状态。在什么地方他们非常的恶毒呢？ in 在这是个事情上面， what 带出来一个名词子句，在这个事情上面他们是非常恶毒的。在这个事情就是 what will be 将会是什么呢？ their failed attempt 就是尝试就是他们的这个反击，要对付我们的农产品，对付我们的农夫的这种反击，这种尝试呢，是注定。这边有一个形容词叫 failed， fail 平常叫失败，加了 ed 就成为过去分词当形容词，是他们注定要失败的尝试。在这上面他们是非常恶毒的，所以他们尽管一定会失败，可是他们的这种做法实在是非常的 vicious， 非常的恶毒的。相对的 we 指的是我们美国人呢 were， 请注意这是时态的过去式。我们之前呢是怎么样呢？再来一个动名词的状态 being nice， 我们是非常的 nice， 刚才他们是非常的 vicious。 那么 until now 直到现在我们不能再这么 nice 了，我们要变了，我们要这个攻击他们了。那么 China made 这就是个过去式，中国之前呢做了，赚了的意思。赚了多少钱呢？517 billion， billion 是10亿，
所以这是70亿，170亿，再加上这个5，就是5000多亿的美元 on us， 在我们身上赚了这么多的钱。在什么时候就赚了这么多钱呢？ Last year， 就在去年1年呢，就从我们身上赚了5000多亿啊。好的，刚才的解说是用6个符号分析。那么有了这种符号的分析之后，当你再回去看这真正的原文，它是没有任何记号的，可能就会发觉好像里面都是记号的感觉。我们重新再看它一次。China is targeting， 中国现在正在对付our farmers， 对付我们的农夫们。Who， 这些农夫呢 ？They know， 这些中国人都知道，是我爱的、跟我尊重的这些农夫，他们来对付他们。As a way， 作为一个方式、一个方法 of getting me， 想要让我呢去让步to continue allowing land， 去持续的去允许他们 to take advantage， 去占便宜 of the US， 占我们美国人的便宜。They are， 他们是怎么样呢？ Being vicious， 是真的是非常恶毒的。在什么事情上面非常的恶毒呢？ In， 在这件事 What will be their failed attempt， 在他们注定将会失败的努力上面的尝试上面，这个事情上面他们是非常的恶毒的。We were， 我们是之前是呢 being nice， 我们真的是很好，我们是好人。Until now， 直到现在，我们终于要反击了。China made， 中国赚了这么多的钱，5000多亿on us， 在我们身上。去年1年 ，last year。看完了川普的这个推特的发文，了解他的意思。我们学习英文，不但充实自己的能力，给自己建立一个非常好的工作实力，最主要也能够知己知彼，多了解别人的事情，这样子学习英文才会更有意义。6个符号，希望能够提供这个大方法，就是1、2、3加4，提供这个英美人士的思考方式，让大家能够马上学到，能够记得住，用得出来。